今天我们是西区门户的这个案子哈，有个北门周边方案的讨论工作坊哦，那谢谢大家来报名参加。那今天除了很多伙伴报名以外，我们还邀请了几位就对这个方面有一些关心很多的一些老师们跟专家们。那我就首先来介绍一下。刚刚跟我们谢佑老师一块来，就谢佑老师跟郭宗恩老师，那谢佑老师留在现场，郭宗恩老师刚刚赶出去，不知道去哪里。那我们先欢迎谢佑老师，谢佑老师在这边。那郭老师就轻轻的鼓掌，他已经他是陪谢佑老师来的啦。那还有一位是郭全元郭老师，待会再介绍，他会晚一点到哦。刚刚我在营建所也跟他开会，他可能比我晚。那再来一位是黄淑妹老师，是台大城乡所的这样老师。黄淑妹老师呢？太不巧了，待会再介绍一次哈。那还有黄妹妹可能晚一点来。那这个案子的计划主持人我们赵新宇老师。那邱老师，你刚来，邱老师在这边，欢迎邱老师。那我们都发局的是建华，邱老师在这边。还有很多都发局，还有交通局的，你举手一下好了，交通局的梁小姐，文化局的赖小姐，文化局，好，在这边还有很多位置，公园处的黄小姐，公园处在吗？好，那我是刘柏宏，我今天是主持人。那我现在把我们今天的流程因为我们只有3个小时，所以流程有点紧凑，我还是把它先分配一下时间，然后觉得大家的时间的顺序觉得不满意我们就可以再调整那我先说明一下待会我会用大概20分钟，请我们玉老师说明一下现在的7个方案有7个方案，有的方案刚看到红色的就是第一个就是现在目前的公展的案子然后再来有6个案子，待会会做一些说明。那说明完了以后，我们会留下来20分钟，请我们的专家学者看对这些方案的意见那可以提出一些看法。这部分我们大概掌握20分钟那这部分待会大家在学者专家发表的时候，你们觉得已经有意见了就可以开始有一些我们那个便利贴的贴纸就可以拿着开始写那写了以后就可以往上贴。那贴完，我们在这里专家学者发表完的意见以后，我们在7点40跟8点10有半个小时时间就可以让大家发言的部分就可以也提出来用你的那个自己站出来，或是要改，或是要说明就可以来提出一些意见。这波我们希望大概用30分钟看大家觉得够不够那这有2轮，就是第一轮的话，学者跟大家一起，所以你们有意见可以提出来今天各位伙伴就很轻松的，刚刚有什么意见都提出来告诉我们，我们就做一些整理。所以有8点10分到8点半，这个有20分钟，我们就整理大家提出来的意见那我们就会把它写下来写在这个白板纸上面，或者写在这个图面上面，让你知道你们的问题放在哪一个方向放在哪一个方案里面这是在这个部分我们做整理，有20分钟，所以我们准备了一些那个点心大家可以在这时候享用那再来就是整理完了以后，我们会用10分钟跟大家报告今天刚刚说明的一些议题跟内容整理出来这给我们10分钟来整理。然后接下来第2轮第2轮就是议题提出来以后，你们对这些议题的看法，或是在议题里面你觉得不够的，或是需要补充的我们就第2轮所以第2轮我们就让我们的今天来参加的伙伴做发表这个也会有将近30分钟然后再让我们专家学者做一些回应看看互相再做一些沟通那最后我们会用10分钟来做一些总结所以今天大概这样的流程。那这顺序上有没有什么意见？大家可以给我们一些回馈对这流程有没有意见？各位朋友们有没有就是顺序上，那时间大概就是这么多了，所以我们今天大概可以很有也没有办法充裕，但是看看能不能很有效率提出一些方案的意见过来
这有没有意见？好，没有的话，我们就按照今天的节奏这样进行。那刚进来就苏美老师，来，你刚刚介绍你刚好不在，来。好，还有我们陈文武老师，好，这是交通专家，好，那欢迎大家，好，那今天天气虽然冷，但是在里面因为灯都是黄色，所以比较暖和。假如这个流程没有意见，我们就先拍下来，我另外写一张纸贴在这边，好，这个白板我们就要空出来，待会要写字报、大字报用，好，请我们工作人员就可以进行这个工作。那这样的一个同时，老师介绍完了。大家伙伴也都做好了以后，我们就请我们玉老师那用这张图表来告诉我们，简单说明一下7个方案的一些整个现在的状况，还有它有哪些编译的情况跟重点，好，那我们请玉老师来跟我们说明，谢谢。好，我们参加的朋友陆续也到了，吃的东西也陆续也到了，所以我要赶快掌握时间。我们不要耽误到等一下休息的时间啊。现在我们忠孝西路的路型，在路桥拆掉之后，就要进行一个临时的路型，然后呢，忠孝西路路型定案之后呢，就要进行所谓的永久路型的施作哈。那当然在这个过程里面，大家很关心的。北门广场怎么做？山顶的保存怎么做？那这个都是会影响到整个路型的设计。现在的这个程序是进入到都市计划。我是不是建议一下坐在旁边的朋友尽量往这边走啊？要不然的话我不知道。还在吃东西。好，那我请教一下建华，现在我们这个都市计划怎么走到什么程度？还要都市计划。已经公展了，然后现在在公展的过程。在公展了，然后公展已经结束了。公展结束了。然后中定会也办了，那他预计要进都委会的时间可能会在2月的时候，1月底才不进去，那原则上会在2月的时候。好，那进了都委会之后呢，会发生什么事？很多种状况，当然他有可能出专案，那也有可能就修正或通过。我不是很清楚，就是看他的状况。可是都市计划如果过的时候，基本上他要送给政府，因为这次牵涉到的是主要计划的原因。OK， 好，所以在都市计划在审议的过程里面，有意见就可以没有错，用陈情的方式，在可以去。那陈情是随时可以送，还是怎么样？要用书面的。好，你等一下你。稍微说明，用书面的方式直接就送到发展局那边去，那发展局会汇整各位的意见之后，在都委会的时候做一个统一的报告，所以人程意见是都可以去的。在开会之前，那在都委会开会的时候也要出席，可以在现场说明。其实我们会主动告知这些关心的朋友，就是来参加都委会。对。好，所以今天我们谈的，我们现在是开放的讨论所有的问题跟所有的可能性的。那如果说从这里面你也看到一些可能性，或者是因为这样子讨论你有其他的想法，等一下可以出来，甚至就是直接的进入到都市计划的审议的程序。这个部分原则上是这样子，这部分原则上是今天如果有一些特别的意见的话，基本上我们会根据